在整个做饭过程中，没有一个人戴口罩。对，然后擦鼻涕的、擦嘴的、打喷嚏的，然后拿勺子直接对着嘴尝这个菜甜咸的，完全都是卫生条件，简直是裸体。看见没？很清楚，很清楚。不允许，不是你说了算。啊，行，那你坐吧，我说了算。你来的是江西还是来的？臭死那你！哎呀，你！你动动手指转发此视频，曝光无良厨师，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得。美群号 VIP 精选视频群社区，右上角点击搜索，再点击公众号，输入 KQQ825 KQQ825， 关注后免费进 VIP 社群，